来，下一只。哎，上错啊！鲁肖贡啊吗？哇！哎 ，sorry 啊，我真的太激动了。我每次讲到这游戏，我就很激动。嗯，不讲了，不讲了。我只觉得他很帅。哎，下一个技能啊！我再也不能牵你像星星的相信，我也没能耐你像星星的相信。这最后到底是被动技能呢？流目光，流眼泪，没事没事没事。两倍速可以开，这个关。下一关。好啦，那我们今天的猛将就到这边咯。其实这期很耐玩啦，但我唯一要讲的就是记得扫荡啦齁。要顶战龙底竞技场呀。所以其实要要讲的就是有钻石的 Q， 然后继续弄起来。所以其实老实讲，这种游戏真正就耐玩的啦。啊，无啥物，我觉得一开始他可以讲的那个重点就是，想去哪儿就去哪儿，谁敢拦我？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我现在开始这样开始收集啊。